直升机坠毁拉斯坦努拉，14人全部罹难。这是今天我们要聊的一则重大事故新闻。周日，沙特阿拉伯国家石油公司阿美的一架直升机在该国波斯湾沿岸坠毁，机上14名乘客和机组人员全部遇难。沙特能源部随后证实，机上人员均为沙特国籍。目前，当局正在对坠机原因展开调查。事故发生的地点叫做拉斯坦努拉，这个名字听起来也许陌生，但它对全球能源格局来说极其重要。这里是沙特一处主要的石油炼化基地，同时也是重要的石油出口港口，货物从这里装船，经过霍尔木兹海峡运往世界各地。而霍尔木兹海峡大家都知道，是当前美国与伊朗冲突中的核心敏感地带。在冲突爆发前，这条海峡承载着全球大约1/5的油气运输，但伊朗随后实际上对其实施了封锁。说到这里，可能有人会问，这次坠机事故和近期美伊局势有关系吗？目前当局明确表示，没有任何迹象显示此次事故与两国之间不断升级的军事冲突存在关联。不过，这一地区确实已经历了一段不平静的日子。就在今年3月，两架伊朗无人机被拦截后，残骸落入拉斯坦努拉炼油厂附近，引发火灾，部分生产单元被迫关闭。而据路透社报道，就在最近几天，该港口才刚刚恢复原油装载作业。作为全球最大的石油出口国，沙特自战事爆发以来，已将出口路线从霍尔木兹海峡改走陆上管道，将石油输送至红海沿岸出口。这本身就说明当前地区局势有多么复杂和紧绷。14条生命的骤然消逝，提醒我们在这片世界上最重要的能源地带，每一天的运转背后都承载着真实的人与风险。